你是哪一种？个星座男买东西上集，牧羊座，快很准，直接下单。金牛座，钱要花在刀口上。双子座，这现在有折扣吗？还是说加入会员会有各种优惠，不错过。巨蟹座，精致功法，我的菜。这也太挺好了，太酷了吧！狮子座，这一款的话剩下最后一个哦。好，那我要买，就这个。我看上的就是我的。好，我直接拿现金给你。好 ，OK。处女座，做好功课，细节控。快来 My Sound 寻找你的好音质。